早上起来发现小鸟死了一个，老鸟已经不喂食了，小鸟在门口等着，老鸟也不进来了，那就只有拿出来自己手喂了，已经饿得开始啃我的手了。给喂点吃的，小家伙吃得很开心，吃饱了就好好躺着吧，等你们长大后，我就可以说这两个是我从小一口一口奶大的。